各位，因式分解再难的题啊，只要会了这一招，什么题都能解啊！不相信你来看一下，这个书本上不讲的啊，一定要学会啊！因式分解这么一大坨，各位，像这么复杂的式子，如果交给老师，老师都不一定因式分解出来。为什么？你得配，你得凑，你还得靠猜，你才能跟它进行因式分解。那有什么好方法呢？各位，上面除上下边，让你因式分解。大概率啊，99%的可能性它是能除下它的，所以说这个常除法一定要用一下啊。咱们试着看看能不能除下它啊。假设啊，这是2的 x4次方，用这个上面的除下边啊，怎么除常除法？看看常除法怎么用啊？各位注意了啊，第一步把它抄下来，把这个常式子抄下来，1、5、1、10的抄下来，然后让它除上这个 2x 加1，你看看能不能除下啊？大概率99%是能除下的啊，不然的话让你因式分解，让你化简怎么化简？好，怎么除？各位，这是 2x， 这是 2x4次方，那你是不是得上一个 x3次方 ？x3次方乘上它是不是2的 x4次方？各位，加上多少？它俩相乘 x3次方，对不对？上面减下面看还等于多少？它减它是不是负的6倍 x 立方？对不对？减 3x 平方，这个还抄下来啊。不能漏啊，一个都不能漏。用它再去除它，上什么？这是负6，这是2，那是不是得上负3啊？负3x 平方呀，各位，负3x 平方乘上它是不是负的6x 立方？对不对？加1，那就是减 3x 平方嘛，对不对？上面减下边，这是不是都消了？剩下什么了？ 8x 加4了呀。8x 加4除上它上什么？肯定上4呀。4乘上它是不是 8x 加4？正好没了。也就是说这个一大坨啊，它除上它是不是等于它？那意味着它是能化简成它乘它，那又除上它，你看这么一大坨除上它，是不是就剩下它了呀？好，它能不能进行因式分解？就这么一大坨，它能不能进行因式分解？各位，这个怎么因式分解？第二招啊，式根法。这个因式分解也比较复杂，你学会式根，怎么式根？假设这个方程等于0，它是不是能化简成 x某某某 x 某某某 x 某某某等于0？这3个根在这里边，对不对？假设它等于0的话，好，式根0带进去行不行？不行。1呢？也不行。负1呢？负1、负3、负1，2行不行？2、8、12，2是可以的呀，各位 ，x 等于2是可以的，也就是说 x 等于2是这个方程的一个根，也就是说它肯定能化简成 x 减2乘上某某某，不知道等于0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它是能除下这个 x 减2的，因为它有一个根是2，我刚才试过了，所以用这个式子继续常除法，这个式子。继续进行常除，除什么？除 x 减2，因为我知道它能除下 x 减2，一定能除下。它除上它上什么？上 x 平方呀 ，x 平方乘上它是不是 x 立方？负2乘它是不是负2x 平方？上面减下边，它减它是负x 平方加4呀，对不对？它减它，然后上什么？上负 x 呀，负 x 乘上它不是负 x 平方吗？负2乘上它不是正 2x 吗？上面减下边，它是不是变成负的 2x 加4了呀？再除上它上什么？肯定上负2呀，各位，负2乘上它是不是正好等于它？也就是说这么一大坨是等于它乘它的。好，这就好办了啊，它是等于 x 减2乘上它，它是个什么？它是不是也可以进行因式分解啊？这个因式分解就很简单了啊，十字相乘1负2 1十字相乘，是不是剩下 x 减2乘上 x 加1了呀？对不对？它因式分解是不是变成这个了？它俩长得一样，说明带平方，对不对？那所以因式分解最后是不是就是它？所以说这个方法必须得学会啊！最后给大家推荐一道书啊，这道书呢叫《初中数学压轴题》，里面有几何的，有函数的，还有应用题。全部都是中考常见的题型啊，难度比较大，不过不用怕，里面有视频讲解。所以说平常这些难题这难题一定要多练啊，各位。